麦克风呢？诗婷晚安，后学是美惠。这样可以。可以哟，麦克风。好的 OK。好，谢谢。各位点传师，好的，各位点传师，理任各位前贤，大家晚安。今天由后学美惠跟女儿怡柔一起带读。恭诵般若波罗蜜多心经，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照见五蕴皆空，度一切苦厄。色利子，色不异空，空不异色，受想行空，空即是色，受想行识亦复如是。舍利子，是诸法空相，不生不灭，不垢不净，不增不减，是故空中无色，无受想行识，无眼耳鼻舌身意，无色声香味触法，无眼界，乃至无意识界，无无明，亦无无明尽，乃至亦无老死尽，无苦集灭道，无智亦无得，亦无所得故，无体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心无挂碍，无挂碍故，远有恐怖，远离颠倒梦想，就近涅槃。三世诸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故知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是大明咒，是无上咒，是无等等咒，能除一切苦，真实不虚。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即说咒曰：揭谛揭谛，波罗揭谛，波罗僧揭谛，菩提萨婆诃。恭诵弥勒救苦真经。佛说弥勒救苦经，弥勒下世不非亲，灵宝齐鲁灵山地，拈花印正考山胜，落在中原三星地。大正四川王桃心，天真收圆挂圣号，等待时至点神兵。云雷震开物极腐，天下神鬼不安宁。亲在人间中华母，九连圣教归上圣。天花老母垂玉线，收圆显化在古东。南北两极连中续，混元古彻在中央。老母降下通天窍，无影山前对河童。婴儿要想归家去，持念当来弥勒经。用心持念佛来救，朵朵金莲去超生。是得西来白羊子，
香而点点化成金。每日至心常持念，三灾八难不来侵。要想成佛请礼拜，常持聪明智慧心。休听邪人胡说话，劳酸一马念无声。老母降下真天咒，用心持念有神通。满天星斗都下世，五方列仙下天宫。各方城隍来对号，报事灵童查得清。三官大帝慈悲助，赦罪三朝救众生。救苦天尊来救世，钦点文部接地神。八大金刚来护法，四位菩萨救众生。紧领36员将，500灵官紧随跟。扶助弥勒成大道，保佑香儿得安宁。北方真武为将帅，青脸红发显神通。扯起皂旗遮日月，头顶身罗七宝星。威震北方为帅首，肃清诸恶挂甲兵。搭救猿人香儿女，火光落地化为尘。四海龙王来助道，各驾祥云去腾空。十方天兵护佛驾，保佑弥勒去成功。弘扬了道归家去，转到山阳弥勒尊。吾皇敕令记下身，收服难言归正中。来往造下真言咒，传下当来大藏经。因而刹女常持念，邪神不敢来近身。持念一遍神通大，持念2遍得超生，持念3遍神鬼怕。魍魉邪魔化为尘，修持劫内寻路径。念起真言归佛令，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首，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恭诵弥勒救苦真经。佛说弥勒救苦经，弥勒下世不非轻。灵宝齐鲁灵山地，拈花应赠好山胜。落在中原三星地，大正四川王桃心。天真收圆挂圣号，等待时至点神兵。云雷震开不及土，天下神鬼不安宁。亲在人天中华母，9连圣教归上圣。天花老母垂玉线，收圆显化在古东。南北2极连中续，混元古彻在中央。老母降下通天窍，无影3前对合同。
因而要想归家去，持念当来弥勒经，用心持念佛来救，朵朵金莲去超生，是得西来白羊子，香儿点点化成金，每日至心常持念，三灾八难不来侵，要想成佛请礼拜，常持聪明智慧心，休听邪人胡说话，劳酸一马念福生，老母降下登天咒，用心持念有神通，满天星斗都下世，五方列仙下天宫，各方城隍来对号，报事灵童查得清，三官大帝慈悲助，赦罪三朝救众生，救苦天尊来救世，钦点文部接地神，八大金刚来护法，是为菩萨救众生，仅领36员将，500灵官紧随跟，不住弥勒成大道，保佑香儿得安宁。北方真武为将帅，青脸红发显神通，扯起皂旗遮日月，头顶身罗七宝星，威震北方为帅首，肃清诸恶挂甲兵，搭救猿人香儿女，火光落地化为尘，四海龙王来助道，各驾祥云去腾空，十方天兵护佛驾，保佑弥勒去成功，弘扬了道归家去，转到山阳弥勒尊，吾皇敕令即下生，收服难言归正中，来往照下真言咒，传下当来大藏经，婴儿刹女常持念，邪神不敢来近身，持念1遍神通大，持念2遍得超生，持念3遍神鬼怕，魍魉邪魔化为尘，修持劫内寻路径，念起真言归佛令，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扣1扣再扣3扣4扣5扣6扣7扣8扣9扣10扣手。恭诵弥勒救苦真经。佛说弥勒救苦经，弥勒下世不非轻，灵宝齐鲁灵三地，拈花印证考三圣，落在中原三星地，大正四川王桃心，天真收圆挂圣号，等待时至点神兵，云雷震开不及土，天下神鬼不安宁，亲在人天中华母，九莲圣教归上圣，天花老母垂玉线，
收圆显化在鼓东，南北两极连中续，稳圆鼓彻在中央，老母降下通天窍，五引三前对合同，婴儿要想归家去，持念当来弥勒经，用心持念佛来救，朵朵金莲去超生，是得西来白羊子，香儿点点化成金，每日自心常持念，三灾八难不来侵，要想成佛请礼拜，常持聪明智慧心，修听邪人胡说话，劳酸一马念无声，老母降下真天咒，用心持念有神通，满天星斗都下世，五方列仙下天宫，各方城隍来对号，报事灵童查得清，三官大帝慈悲度，摄罪三朝救众生，救苦天尊来救世，钦点文部接地神，八大金刚来护法，是为菩萨救众生，仅领36员将，500灵官紧随跟，扶助弥勒成大道，保佑香儿得安宁。北方真武为将帅，青脸红发显神通，扯起皂旗遮日月，头顶身罗七宝星，威震北方为帅首，肃清诸恶挂甲兵，搭救猿人香儿女，火光落地化为尘，四海龙王来助道，各驾祥云去腾空，十方天兵护佛驾，保佑弥勒去成功，弘扬了道归家去，转到三阳弥勒尊，吾皇敕令记下生，收服难言归正中，来往照下真言咒，传下当来大藏经，婴儿刹女常持念，邪神不敢来近身，持念一遍神通大，持念2遍得超生，持念3遍神鬼怕，魍魉邪魔化为尘，修持劫内寻路径，念起真言归佛令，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扣，1扣，再扣，3扣，4扣，5扣，6扣，7扣，8扣，9扣，10扣手。回向文：弟子姓氏姓女，请各报自己的姓名。弟子赵朝英女明，洪诗婷，愿将以上诵经功德愿将将以以上上诵诵经经功功德德回向于土耳其大地震，
回向于土耳其大地震，受难者与罹难者，受难者与罹难者，恳叩祈求弥勒祖师，恳叩祈求弥勒祖师，南海古佛，南海古佛，济公活佛，济公活佛，月会菩萨，月会菩萨，慈悲做主，慈悲做主，愿受难者早日康复，远离病痛恐惧，愿罹难者早日安息，往生极乐净土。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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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感恩各位前贤后学，今天带读到此，谢谢。谢谢每位前贤导读哦，也谢谢各位点传师、各位领任、各位前贤大德们一起诵经，谢谢你们。哦，感谢前贤慈悲，感恩啊！哦，感恩，感恩前贤慈悲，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啊！领任各位副领任各位组长、各位前贤们，大家晚安，再见喽！周老师晚安。哦，优秀的前贤晚安哦，再见哦，再见哦。哦，还有徐坛主啊、简经理的前贤们呢，哦，晚安，再见哦。